眼前这个白发女孩雷娜是一个权势滔天的贵族大小姐，16岁便担任国家军队少校，并兼前线战斗团的第6任指挥官。然而就是这样一个完美的女生，却被一个身份卑微的男孩心所吸引。这是2020年的4月，神奇动画86不存在的战区，由于前期篇幅冗长导致不少人弃番，可它真的是一部震撼人心的佳作。在雷娜所属的国家圣马格诺利亚，是一个种族歧视极为严重的存在，整个国家被白发银童的种族占据。在与邻国战争的爆发后，由于敌国研发出完全自主无人机的 AI， 导致雷娜国家仅在半月时间就全面溃败。在不得已之下，白系种族便将自己藏匿在拥有铁幕保护的85区，而其余的有色种族则被安排到86区，这些人也被称为86。他们每天被敌军新研发的 AI 无人机侵袭，86也有人试图反抗，但是在血腥镇压下，所有人都成了白系种族的奴隶。他们需要训练以及建造铁幕保护85区的白系种族，每天都会有人死在战场上，直到白系种族的科研人同样研发出了无人机后，伤亡人数才终于同保为零。面对敌国的侵袭也总算有还击之力，可这背后的真相却让人实在不敢相信，因为所谓的无人机根本就不存在，那不过是高层秘密使唤86驾驶战斗机架与敌国作战。对白系种族来说，其他有色种族根本就不算是人，所以伤亡人数自然为零。现在雷娜就是一支86军团的指挥官，在高枕无忧的85区通过一项技术知觉共享来远程指挥他们作战，而心就是雷娜所指挥的先锋队队长。他跟雷娜一样只有16岁，从12岁那年开始就在前线作战，见过太多死亡的心在如今面对伙伴的离去都没有任何情绪波动，甚至为了不让伙伴继续承受痛苦，还能淡然的亲自开一枪送他们离去。心将离去的伙伴名牌都收纳起来，他会带着这些名牌继续前进，至于终点在哪里他也不知道。所有队员对白系种都没有好感，虽然明知道白系种可能也有好人，但他们还是无法对新上任的雷娜产生热情，而他们也不得不承认雷娜与以往的指挥官并不相同，他那温柔的语气带着些许的紧张，每次都会柔情地问候队员情况。然而雷娜虽然出色，可却遭到其他指挥官的藐视，归咎原因竟是因为雷娜对86产生了同情。白系种族绝大多数人都只将86视作为侏儒，雷娜想要打破这种局面，但是他也知道自己无法对抗整个国家，那些同样对86产生同情的少数人最后也都只能将这份同情藏在内心深处。再次作战时，敌军的数量明显多于己方，战况瞬间转为劣势，奈何心却无视雷娜的指挥，凭借自身超高的战斗经验破坏敌军的攻势，这次战斗是真的无人伤亡。雷娜不敢相信这些十几岁的孩子每天需要面对的处境竟是这般糟糕，他打心底的佩服心他们一伙人，于是他竟敢公然反驳教官的洗脑言论，将无人机的秘密公之于众。可白系种族的优越感让底下的人即便知道真相却也无动于衷，86的痛苦他们无法理解，甚至认为这本就是理所应当。雷娜无法改变众人的想法，只能尽力的为86发声，但换来的却是军队内的处罚。而在之后的一次作战，由于雷娜的失误导致一名队员被敌军偷袭阵亡了，本来就对白系种没好感的86终于有人情绪失控，对着雷娜大吼发泄情绪。他们虽然能感受到雷娜的柔情，可却认为这是雷娜的伪善，因为雷娜虽然会问候他们，可却从没有询问过队员的姓名。86的宣泄让雷娜很失落，她是真的想要帮助86，可到头来却发现自己什么都做不了。她对权力和物质没有欲望，对86也是想要平等的交流。她始终相信，虽然自己没有见过86，但是却能够通过心灵来了解彼此。这一刻，她的内心产生了动摇。在与师傅交流时，她突然想到自己十岁那年，父亲亲自带着她到86区了解战况。雷娜父亲也是少数反对剥削86的军官，带她到86区是让她亲眼目睹86的痛苦。可师傅却一语打醒了雷娜，因为他认为雷娜父亲也只站在高处怜悯86，就连叔父也是如此，他也是反对剥削86的军官，但是没有用的，国家的腐败遭遇到了无可救药的地步，他们能做的就是收起自己的怜悯，因为他们真的什么都做不了。但真的是如此吗？雷娜不愿意放弃，只要想到白系对86犯下的罪孽，他就无法控制自我的情绪。他马上联系到心，开始了解所有队员的真实姓名，即便最后真的阵亡，这个世界也会有人记住他们。雷娜郑重地向86道歉，而心则认为这个世界的现状不是雷娜造成的，让他不要有过多的心理负担。其他86成员在感受到雷娜的平等和柔情后，对雷娜的态度也变得和善。而这次雷娜也知道了心的全名心埃诺赞，听了诺赞这两个字，雷娜忍不住询问心是否认识一位叫修雷诺赞的，心是他的弟弟。
原来在10年前，琳娜与父亲去86区观察的时候，正好遇到敌军的袭击，父亲和驾驶员全都阵亡。是修的出现救下了琳娜，即便一眼就认出了琳娜的身份，可修却能就温柔地安慰琳娜。他没有迁怒于琳娜，先告诉琳娜哥哥在5年前就已经死去，但是他一定要找到哥哥。这句话让琳娜很疑惑，修不是已经死了吗？他总能提前预料到敌军的进攻，甚至要求琳娜断开同步连接，他们需要独自战斗，这个请求荒诞至极。可下一秒，琳娜的大脑被响起无数杂音，其中还有先前死去的86成员，可声音过于混杂，琳娜无法分辨，整个人痛苦万分，竟无奈只能单独中断连接。等战斗胜利过后，琳娜也缓过神来，她开始质问心，要求他立刻解释缘由。原来心以前差点死在战场上，从那之后就能听到亡灵的声音。其实在敌国发动战争的一年后，他们内部也发动了革命，无人机也因此失控，脱离了帝国的管辖，拥有自主运作的能力，并迅速集结成一支强力军团，随后继续依照程序对他国进行入侵。不过掌管一切的 AI 也有寿命，只要再过2年， AI 就会停止机能。但糟糕的是， AI 拥有极强的学习能力，他竟然找到能延长寿命的办法，那就是复制在战场上死去的人，利用复制他们死亡瞬间的脑部结构。每个人临死前都会有许多想法，于是被复制的人会不断循环死前的想法，被放置在无人机，这些死者被称为黑羊。而新拥有能力就是可以听到这些死者生前的想法。琳娜由于佩戴了直觉共享装置，所以才会听到以前86死去的队友遗言，前五连指挥官都因为连接新而共享这个亡灵声音，最后要么自杀，要么申请调任。那数不胜数的死者临死前的意义汇聚不断冲击的大脑意识，起初心他们也认为琳娜在听到亡灵之声会吓得抱头鼠窜，但事实上琳娜对他们只有担心。心还告诉琳娜更恐怖的真相，这场战争对于国家来说是必输的，因为还有一种被称为牧羊人的称呼是超越了黑羊的存在。刚死不久的人如果脑髓尚未裂化，那么他的思考能力将会与人类无异，并成为军团的指挥官，这意味着 AI 的寿命并不会结束，相反还会随之进化。这种荒诞的说法换作正常人肯定不愿意相信，但琳娜身为前线指挥官，她亲眼目睹这些无人机变得越来越难对付，就好像有高人在背后指点一般。在一次战斗中，新他们又中了敌人的埋伏，琳娜申请迎击炮进行支援，可却被高层驳回，于是这次战斗又有86阵亡。甚至阵亡的86为了不被变成黑羊，竟选择在临死前拿枪对着头颅结果自尽。这场战斗持续了很久，琳娜不想再看到这样的伤亡出现，多次申请支援却都无果，并且高层在损失惨重的同时继续发布新的任务，深入敌营。琳娜没有办法阻止，只能尽可能的奔波替新他们申请更多的物资。而这次高层破天荒的竟同意给予适当的物资，琳娜高兴地将这个消息告诉新，她不愿意再看到任何86的伤亡，而新则不愿意打破她的幻想。果然在新一次的行动，先锋队又一次遭到军团的埋伏，并且这次战斗是前所未有的艰难，所有无人机就像有指挥一般，即便他们突出重围，可却还有超远距离的炮击等着他们。新瞬间明白了一切，他苦苦寻找的哥哥果然成了军团的牧羊人，还存活的几人在琳娜的指挥下找到掩体藏了起来。琳娜之所以会那么努力的希望新他们还活着，是因为政府有发布规定，只要服兵役超过5年的86就能退役来到85区生活。但心却告诉琳娜最可怕的真相，至今为止但凡超过5年服役的86都会收到深入敌营的任务，这个地区就是86的处刑台。在白系统看来，这个地区都是有去无回，他们也不可能给86回来的机会，因为这些人必定会成为英雄，某天还可能会成为发起叛乱的源头。琳娜无法接受这个事实，她找到了闺蜜倾诉想法，可却遭到了闺蜜的劝告，放弃吧，没有人能救得了86。闺蜜告诉琳娜自己小时候的事，她曾经的邻居是一户有色人种，就是因为自己跟对方走得太近，闺蜜从小受到其他白系的霸凌。于是当某天黄昏下，小男孩又一次在找闺蜜玩时，闺蜜却让她赶紧离开，并称她为是肮脏的有色人种。当时正是打压有色人种的关键时刻，父亲本来是有想法保下邻居一家，但是却被闺蜜阻止了。这件事被闺蜜埋藏在内心深处，她懊悔不已，可却为时已晚，并且邻居一家人的大脑与常人不同。闺蜜父亲偷偷研究的时候被高层发现，最终许多有色人种成了实验对象，而实验的尺度也变得越来越血腥。现在琳娜使用的直觉共享装置就是通过邻居一家的大脑研究而发明出来的。事成之后，闺蜜父亲无法直面自己的内心，选择自杀，闺蜜则独自一人苟活于世，继承了父亲的研究。她每日每夜都在饱受精神摧残，她想要救赎自我，可却也无能为力。可是琳娜却认为她还有机会，因为琳娜已经猜到了闺蜜邻居一家的身份，那个小男孩就是新。
但是现在新他们正准备独自执行一项危险的计划，因为身为牧羊人的哥哥在感受到新的存在后必定会付出一切代价找到他。为了不牵连基地里的其他86，新独自带着先锋队剩余队员主动找上哥哥，他已经做好了赴死的准备。果然这次战斗在一开始新他们就陷入了绝对的劣势，眼看每个人都要被哥哥击破时，突如其来的迎击炮却救下了众人。雷娜启动了风险极大的视觉同步，只要操作有误，他的眼睛就可能会瞎掉。他提醒众人打起精神，在雷娜的远程迎击炮支援下，哥哥亡灵所化的机甲竟被伙伴牢牢困住，最终由新找到机会打败了哥哥。这是他从16岁开始战斗就定下的愿望，他要帮助哥哥解脱。脑海中有关哥哥的记忆开始浮现，他成功了。雷娜之所以能启动视觉同步，多亏了闺蜜的帮助。在听到新就是她小时候对不起的青梅竹马后，她还是动摇了，帮助雷娜黑进了系统，并强制启动了迎击炮。雷娜即便冒着要被处罚的风险，也要拯救新。他们这次突出重围，就能彻底离开86战场，再也不受高层束缚。而通过心灵沟通建立起的联系，就要在这个时候宣告结束。因为当新等人离开86战区，就无法再联系。雷娜与新告别后，独自在夕阳下狂奔。他也不知道还有没有机会再相见，但起码他让新他们获得了自由。可真的是如此吗？新他们在断开连接之后，虽然能凭借自己的意识来行动，但来自军团的袭击却还是无处不在，最终先锋队还是在战斗中倒了下去。现在临死前很好奇，自己死后到底会呼唤谁的名字，是哥哥还是琳娜还是先锋队的人呢？关于先锋队全员阵亡的事，琳娜还不知道，但他因为擅自启动迎击炮而被停职，于是便有时间来到86战区的基地。在这里他看到了新的86开始训练战斗，他们的命运或许也会像新他们一样。可不管如此，雷娜都决定要带着新他们的意志继续前进。故事结束。在我个人心中，这是当之无愧的神作，可或许对不少人来说它达不到神作的标准，但绝对是能看得很爽的佳作之一。由于开篇发展冗长，导致很多人在第一集第二集就弃番，许多人都是从第三集开始后就彻底停不下来。我就完全省略了战斗过程的解说，而在番剧制作的方面，战斗也是特别的难，并且我几乎只围绕男女主的视角去解读，关于其他的86我并没有去强调。虽然番剧给予其他86的时间也不是很多，但就是没有太刻意的描写，却也能让这些角色塑造十分饱满。另外新的身份其实并不比雷娜差，但是由于成为了86，在白系中眼里他们就是身份卑微的人形猪，整个番剧的逻辑无法做到完美，所以有不少人抓着剧情 bug 去吐槽这部番。我前面也说了，它可能不是神作，但绝对是一部佳作。有人吐槽雷娜圣母去帮助86，在知道了无人机寿命延长的消息都不上报，却还只讲了救86。首先故事已经给出了雷娜的童年回忆，他父亲是反对奴役86的人，所以雷娜的思想教育跟正常白系种就完全不同了，并且亲眼目睹惨状，对86心生愧疚也实属正常。另外有人吐槽雷娜和86都没有人去上报关于无人机寿命延长的消息，他们必定灭国了。可对于白系种的骄傲，雷娜即便上报了也估计没有人会当回事，只会认为这是无稽之谈。而关于86，你会给那些高傲的白系种真实的战况吗？他们之所以告诉雷娜，是因为雷娜的平等和柔情让他们尊敬，在感受到雷娜珍惜自己的时候，不愿意让他再抱相见的希望才坦白。其次关于新他们战斗的意义，在第八集时主角团几乎都知道自己会死，可即便如此他们却仍旧前进。他们前进战斗的意义到底是什么？在我个人观点，不前进他们能干嘛呀？就好比雷娜多次想要帮助他们可却无能为力，他们能怎么办？想在明天死去之前上吊吗？这是男主的原话。他们前进是九死一生，可前进探索未知领域或许才有生的可能啊。于是便有第十二集雷娜所说的穷尽此生的命运直到最后的那个瞬间。而在第二集雷娜将会与新再度相见。